屏东的警方昨半暝在掠通缉犯，对方赛车要走，冲去弄警察车，警方是开7枪，对方犹原走去。在过程当中，有一个警察受伤。另外，伫咧台北的信义区，驾驶违规煞唔配合警方调查，要赛车弄警察车，落尾这家己弄着分隔岛，车顶去互警方敲着毒品。警车向前去查头前的车辆，驾驶逃走反向行驶，弄到警车车头了后停落来。警员叫驾驶落车，伊煞无要插过将车驶走。警员依法连开7枪阻挡，也是无将人抓落来。头一车有人回拢个等喺头看鸟也无，我影足济。是讲你放炮啊？嘛唔知是车祸。这是拒捕啊，撞警车啊，可能警察有开枪，他就跑了啊。代志发生伫20时透早，天光了后，道路上真侪大东公甲犹大。警方表示，驾驶是姓曾的查甫人，涉犯几啊件伤害罪防通缉。迄当时确定伊赛车想要乱检，伊煞拒检逃离，微博过程无其他人受伤，只有警员的脚底切着伤，无生命危险。员警立即使用警枪，为该车持续逃窜。后续员警于内埔乡大兴路段发现该部车辆时，犯嫌以汽车逃逸。台北市同款有驾驶拒检，20时透早有驾驶赛车违规，警员向前哪吒驾驶突然加速逃走，也想要冲撞警员，方开枪阻止。这名驾驶最后伫文山区自动分隔岛停落来，警方伫车顶敲出劣质毒品，也检出1毒驾，将人以公共危险等罪嫌移送地检署侦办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